不在疫苗接种顺位的民众有机会提前打到疫苗了。指挥中心宣布，即日起开放各医疗院所每天最后一瓶疫苗的残剂，给尚未开放接种的对象来施打，但要符合18岁可接种年龄，由各单位自己来建立候补机制。不过开放残剂才不到一天，就有诊所在脸书上发文表示要截止登记，因为候补名单已经排到500-600人。另外也有基层医师无奈地表示，中央开放得太突然，医疗院所根本应变不及，而且一次开放太多对象，让诊所电话被打爆了。近来陆续传出长辈接种新冠疫苗后猝死等严重不良反应，让不少阿公阿嬷本来预约好打疫苗，最后却没现身。避免疫苗浪费，基层医师建议多出来的疫苗残剂开放一般民众施打。指挥中心决定从善如流。你是在列车名单里面打到最后一瓶，那万一有剩的时候，那就可以尽量去运用。指挥中心宣布，即日起每天针对最后一瓶可预约接种，现有类别优先，接下来才是18岁以上民众。而如果注射站有残剂，会透过备用名单联系民众，才会开放残剂。而不到一天，就有台北基层诊所在脸书发文，疫苗残剂没有很多，也不是天天都有，而且开放残剂不到一天，就有逼近600人登记，还附上哭脸表情符号，表示已经尽力。还有诊所医师无奈表示，突如其来的开放残剂却没配套措施，让医疗院所应变不及。现在他们也没时间跟我们商量一下，一下子把它开放到那么所有人都可以打。我们的电话就被打爆了，只要往下再开一两层下去就好了。残剂问题我们还是要可以跟地方政府再来问问，说他们在实际执行的时候有哪一些困难，我们再一起解决。而目前是打过1剂 AZ 疫苗的民众，也可再打第二剂，不论自费或公费都可接种。而在国外接种过第一剂疫苗的民众，也可预约第二剂，但现同厂牌。另外7月1号起开放接种第二剂莫德纳疫苗，就盼疫苗接种尽快达标，来解决防疫的燃眉之急。记者综合报道。中央宣布疫苗残剂可以开放给民众预约，而其实台中为了怕疫苗的浪费，在24号就已经开放残剂，让非优先目标族群施打，而在当天呢就已经施打了116人。隔天一早，有人就来专程排队预约，希望可以接种疫苗，就连诊所电话也被打爆，询问电话接不完。而另外台中呢，今天也新增了一起案例，是台中市第2例确诊死亡案例的女儿，她因为一直在居家隔离中，所以没有框列接触者。有残剂，那我们是可以说让你登记。一早就有人到快打站问有没有残剂可以打，工作人员就怕群聚，赶紧帮忙登记造册。我们要每天去加护去施作，要是我们带细菌的话，我们无法去。62岁的先生是水电工，人家一叫就要到对方家里施工，风险不小，所以他特地来排队等，近中午11:30顺利接种疫苗。以台中中信国小这一站来说，当天施打最后一瓶的残剂，可再提供2人施打。另一边诊所电话也被打爆。我们现在还不能预约打残剂。不过目前诊所还没有开放，台中市为了怕疫苗浪费，24日开放残剂，让非优先目标族群施打，当天就打了116人。25日9个快打站，则有18人打到残剂。候补名单顺序7到10类公费疫苗接种对象，再来是其他对象。另外，台中又有新增案例，职业就是彩券行的老板，他其实就是之前有报告过。编号9997的女儿，个案是台中市第2例确诊死亡案例的女儿，隔离住院期间2度采检都是阴性，之后自主健康管理结束再采检确诊。市府也持续追踪7天内来台中住了4间旅店的南投确诊者。再把时间往前推，其实他6月11就在台中住了曼特先生旅馆，还到过家乐福青海店。不过相关接触者已采检的都是阴性，警察也调阅监视器，住宿期间只有他跟友人一起，没有开毒趴跟毒品交易的情势。记者中部综合报道。国内今天新增了76例的本土确诊，另外是5例死亡。虽然确诊数呢今天再降到2位数，不过台湾的致死率算下来还是达到4%，是高于全球的2.17%。外界解读这个数字，就担心是不是有确诊黑数的存在。对此，疫情指挥中心秀出了数据图，解释因为台湾疫情在5月爆发，加上60岁长者死亡数多，致死率才会偏高。澄清说，去年初其他国家刚刚发生疫情时，致死率也有偏高的迹象，英国甚至还超过18%。不过有学者并不认同指挥中心的说法，痛批国内外时空背景不同，没有办法做比较，
认为国内实际染疫的人数恐怕更多。确诊人数再度跌破百人，25号国内新增76名确诊个案，还是以双北个案居多，桃园也有10例，其他县市则是零星案例。另外还有5例死亡个案，累计至今610人死亡。确诊人数有下降趋势，但台湾疫情还没趋缓，因为致死率还是高于全球。最近的疫情呢开始也是有这个上升的迹象。那当然我们希望说在最后可以再把这个致死率我们透过种种的公共卫生措施可以。立刻把它压下来。拿出数据跟其他国家比较，包括美国、英国、意大利、加拿大以及韩国，台湾4.2%致死率足足比韩国多出3倍。而台湾致死率偏高，原因是因为5、6月疫情爆发，其他国家疫情已经趋缓。去年3月各国疫情刚爆发时，死亡率也都偏高，英国甚至超过18%。用整体最高数值来看，台湾致死率并没有比其他国家高。没有一个国家可以保证它这个一定把所有的确诊病例都侦测出来。那我们台湾的致死率会比较偏高的原因，60岁以上的个案，总共大概占了35%，占我们的死亡率的90%。搬出数据反驳外界确诊黑数说，但台科大教授陈志晓却痛批时空背景不同，根本无法比较。我们在1年多做什么东西，造成那个分子因为没有疫苗而增加，因为没有普筛而减少。他也认为官方死亡率还要加上6都火化数，国内实际染疫人数一定比官方更多，如何让死亡率下降将是国人要面对的一大课题。记者综合报道。国内凭疫苗的施打率，不过频频传出打过疫苗之后仍然染疫的零星个案。林口长庚医院儿科急诊主治医师吴昌腾就分享来自英国的分析，确诊新冠肺炎的前5大症状，不管有没有打过疫苗，头痛现在都成了临床的主要病征。而打了1剂或是2剂疫苗，一旦出现无法解释打喷嚏频率变高的时候，也要注意是不是染疫了。现在的病征跟初期的症状其实已经大不相同，提醒大家应该尽快做快筛来阻断疫情的传播。新冠肺炎病毒不断演化变种，即便打了疫苗也无法100%保证不会被感染。根据英国个案分析，无论你打1剂还是完整接种完2剂疫苗，在染疫的前5大症状也略有不同。陆续已经有人接受过2剂疫苗，那也有接受1剂疫苗，所以如果你出现这样的我没有办法解释的打喷嚏的频率上升的时候，那你有可能就要去检测一下你的 COVID-19 的快筛，看是不是有可能有染疫的状况。林口长庚医院儿科急诊主治医师吴昌腾分享英国资料，如果接种完2剂但仍出现包括头痛、流鼻水以及打喷嚏或咽喉痛或其他的症状，就要特别留意。而接种1剂疫苗的人染疫的前5大症状，头痛占大宗，再来则是流鼻涕、咽喉痛和打喷嚏，最后则是持续咳嗽。疫苗打得越完整，症状越轻微，但完全没打疫苗却染疫的人还会出现发烧等传统症状。只是相较新冠肺炎疫情初期，嗅味觉丧失已经不在前5名，这也意味着症状已经随着病毒变种而改变。你有出现一些临床症状的时候，你再去对照你可能是哪一个族群，那你出现这几个症状，你可能就依据这样的一个自我评估的一个量表，请医师是否要安排快筛，或是您在自家里打个快筛。不管疫苗打几剂，头痛都成了确诊个案的临床重要病征，有症状尽快做快筛检测，避免疫情再扩散。记者综合报道。